这里是台湾唯一指定保存的区会建筑，原马场町区会讲习堂与事务所，位于台北市中正区的永昌公园。永昌公园中清楚记录了坎顶旧日时光的相关记忆，就让我们一起进入老房子的历史故事吧。原来这里是日据时代马场町区会讲习堂与事务所，现由新永昌社区发展协会主办，老屋修复及再利用计划相关活动。木屋可是木屋可能就是日本时代的，对，很重要的地方。哦，它是重要的地方，因为你说它是唯一的，我就很惊讶。对，它是唯一的，那我就想，我都不知道我每年，对啊，走了这么多年还不知道它这么有价值。所以我们这间能留下来的确是非常特殊，对，是不容易的。好，对，就是一个公共建筑，公共设施。可是它里面改进，里面都有，里面还有。真的？对对对对，当然看不出来。所以第一个去提报的人真的很好厉害。想知道老房子的奥秘吗？现在就考考你哦。大家有什么想法呢？可以写信给老房子哦。我们期待老房子再次开门的那一天，重新绽放美丽的光彩。